2021年大家都辛苦了，然后还有很多没有完成的事情，希望2022年我们都能够完成。然后呢，希望2022年大家都能健健康康、开开心心赚大钱。这一年呢，我们成长了很多，希望往后面的一年，我们一定要把我们的演唱会成功的举办，然后并且大家，都可以越来越好。希望2022年我们爱的人和爱我的人还能一直在一起。希望2022年我们可以去我老家。朋友家人们都能够身体健康。2022年发大财。然后再加一句，希望真的希望2022年疫情赶紧过去吧。好。